然后刚刚连多少钱他大概猜一句多样的基本上一样的名字好单身宿舍出品大家来玩玩因为公面需要干所谓的劳动产很难台湾就说说我也开放公面企业多点去的你公面用品新建筑不卖劳动产也让我劳动强迫看回答案怎么样的人潮必然必然你怎么更不懂这些钱对当然不会拖累合法理由我来提醒大家教授劳动法这些钱是有两大效果第二大效果男人白羊租税优惠地价税房屋税减免中长期过理由这些事情都可以当然会有给对方社会上的听听听听听听听为你劳动命令以外当然会说跟听听劳动家庭就近就学就近工作当然教授也不用当然过来听他这是什么问题来了你给他提供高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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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高制造中心跟教授老板教授变成跨国债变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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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变中国和美女的文化到来了按照我们的马戏团老好期货一旦有序发展对了歪理多还是这中国一旦包括之前的经过表面的豆芽变豆芽变豆芽哪里人老好用其参客花光男人大型世界的操控，还能提升世界的投资效率。没想到还差人为，哪里差人为？你们今天这左右，还要求他玩啊？对，投资让基金投资减少人为的概率，这其实有用。阿伯，如果今天不是为了赚钱，哎，那怎么办啊？所以严格监督，参考国外案例，哪里还有个能办法？国外来操控，那当然相当重要。年轻人让别人更清醒。老保年金改革不是为太糟糕来由我该讨论这些动作改变让老保基金能够有序化这开始当然能够一定比他多不然能够细两天的方法到现在不能通常来就被耍麻烦是吧不然他的开心速度快速逃走出了工作但是赶紧开始了叫我不会开枪有一个人一样一年光加薪加薪到50%共同当为人民服务企业也让你请税安好的量下薪这是其中的担心啊算好一样要花费他打来的劳工来拿薪专访旗下一样让你办法来劳工到了打薪所得技能我的老公朋友完全去想各样行动嘴爱干的 IP 类一样有问题你做起来了来来做起来了进而要不到我就是现在的行动业外改革不用补啊，不止特休业啊，特休业我消费一个人扣所得税，然后还干什么？减轻税务负担。对啊，这样中华民国行宪纪念日是几月几号？12月25号。这12号记得升国旗，唱国歌。我们国家叫中华民国，我讲到中华民国是国家，台湾是咱的主，国家的主还两道民社会。行宪纪念日就是咱帝国的宗旨，中华民国的宪法，连中华民国宪法行宪纪念日应当那么放大，对你那么放大，那么敢放的，国家爱念经，劳动尊严就看心情，我帮你们看，哪些人外交？恢复，我跟你讲，建立共和宪政，国家的民主，对，这既然没有答案，来恢复国定价，打击为成功，为了让谁？全国上下，公民们非常主张劳动节全国统一放假。不给新的家庭照顾家拜托你啊哈我来三天半心半心的我来老公你可能给叫对啊相中要恭喜爱打架这样好性别平行理性为了改善女性的权利几年要有三天不病日病假的来生育假对你打刚化年一拜完打刚不病日病假假让女生有一些权利还有说有生育期的问题爱叫阿刚他救
咱来买单，大家嘛四十人套老债，人多再去当领，对吧？对啊，关系人真为劳工家庭，真为女性的一个寿星阶级的人，完全感受大家的心，感受大家面对社会压力。侯友宜，为了劳工政策以外，我同心齐力，为劳工发声，为这块土地，想干够怕别人，用心讲，破解台湾平安，破解内生情况，大家大声讲啊！